清晨的第一缕阳光照耀在了欧亚大陆这块富饶的土地上，雨季来临，万物复苏，校园又迎来了一片生机盎然。又到了小动物们交配的季节，很多雄性动物开始躁动不安，为了繁衍后代，它们纷纷开始了自己的交配之旅。来自美国驻马店州的迪奥斯肖博士对物种求偶学进行了长达31年的研究，他用亲身经历向我们诠释了求偶冲动对一个个体的巨大影响。天哪，我的老伙计，看看你问了一个多么愚蠢的问题。不过看在上帝的份上，我想我很有资格回答你，因为我本身就曾是少年班的学员，而当年考进少年班只是为了一个姑娘。哦，将来我的父母要是知道了这件事，我发誓他们一定会狠狠地踢我的屁股。为了深入研究物种青春期性启蒙问题，肖博士启动了代号为 SNB 的实验计划。这只美丽火辣的雌性动物吸引着周围大量的雄性，它外表优雅，身姿曼妙，这一物种正是传说中的稀有动物女神。这只雄性在百兽当中享有着崇高的地位，这一物种酷爱装逼，因此被动物学家们称为装逼犯。张扬而好斗的性格为他引来了一群不入流的追随者，但在女神面前，他们却只有被打脸的份儿。在自然界中，为了争夺配偶而大打出手是司空见惯的事情。这只雄性拥有着敏锐的嗅觉和矫健的身手，由于身形健美，当它丢出肥皂时，就连其他的雄性动物也都开始按耐不住。这一物种的学名叫做男神。自然界中也有一些文艺的雌性动物默默抗拒着所有的异性，也正是这种罕见的文艺气息反而吸引了一些质量看似并不高的竞争者。这只还未发育完全的幼年雄性早早地进入了发情期，它用自己灵活的前爪炫耀着发达的大脑，可是却应了中国那句流传已久的古训：做人莫装逼，装逼遭雷劈。在这只文艺的雌性面前，它灵活的前爪甚至保护不了自己的安全。对待文艺女青年这种常令人叹为观止的生物，陪伴也许是最好的选择。这只看似孱弱的雄性却成了整场自然选择竞争中最大的赢家。你能不能亲我一下？这就是人们俗称的备胎。大自然也有它残酷的一面，一些无法适应环境的个体就被无情地淘汰了。大部分动物通过舔舐皮毛或是洗澡来维持自身的清洁，但有一些个体却从来不注意卫生。轻点，能愿意。他们似乎有着独特的信仰，并偏执地坚持着某些习性，即便智商拔群，但在情商方面却几乎是负数。这些个体组成了一个特殊的群落——祝孤生。根据多年的悉心研究和观测，迪奥斯肖博士从这项实验中总结出了一项惊人的研究成果。大家好，我就是迪奥斯肖博士。其实我会讲中文，刚才只是装聋。我的 SNB 实验表明，每个人在他成长的生活的这种过程中，都会遇见上述这两种不同种类的这种异性啊，其追求方式和生活习性都有非常细微的区别。啊，当然这么一个短片可能很难让大家掌握要点，不过没有关系，大家可以在6月19号电影少年班上映的时候再去一探究竟。不过看了也不一定有用，因为我研究这课题长达31年，至今依然是单身。